这一晃我家挺长时间上午没摘豆角了，这不豌豆角现在没几盆了吗？我妈说今天就鸡头白脸的摘它一天，看看到底能不能摘完了。这豆角多大？没想到到秋天到这时候还能给咱结出这么大豆角。咱们就这天儿好，咱得抓紧摘。要不过几天下霜了，霜打一次，这个就白下了，不能吃了，弄不烂了。是吗？对。那茄子霜打了之后就蔫了，那豆角霜打了是啥样啊？豆角要是霜打以后，这个叶子也全蔫了。完了，这豆角霜打以后就炖的时候吃着梆硬梆硬的，炖不烂。你看人南方还那么热呢，是不是？咱这就开始担心下霜了啊。那可不，你这个下霜以后，这豆角不能摘，咱就得好价了。你看这一吨摘多少？这一吨是管根儿底下就摘这大一把。你这个上面还没摘呢。今天这可劲摘它一天，不得摘它20袋子？那不管，可劲摘，是吧？一把呀？这咋一把？哎呀妈！我爸现在在家睡觉呢。昨天在市场是不是又一宿吗？那可不又一宿。今天还得去。我爸先睡着，然后我们在地先摘着。你都说咱们晒，咱也晒不过来，咱没有些地方。真是。妈，你说这豆角，你说像啥豆角？像啥？你就是那年袁一拿那个豆角，刀豆啊，这跟那有点像长得啊。你别说，还真有点像那个。袁一刀筒了又。多带劲，尝尝。哎呀，尝尝。个顶个的那么好看啊！尝尝。都那么宽。这你袁一都忍不住了。到。好不好？哦，真好啊！漂亮，显得美呀，真美呀。这黑就不少了是吧？我就让你看看这个豆角啊，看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好，今天是最宽的了，这个。你看看，我看有多宽，看看啊，多漂亮！这是我2指，2指半，得2指多哈。2指半，2指半，粪太多了。明年铺的成粪没寻思，咱都铺化肥也没有，啥也不搁，就管这粪2茬豆角这样。真是，你说这家都啥样了？真没说，这一个人啊，10根8根就够了。够了，是不是啊？真够了，10根8根就够舒服。真好，真好，太着急了。咱种地的就稀罕这个，是不是？那你说种地不为了啥呀？咱就为了这玩意儿，你说能不稀罕吗？这也是丰收了哈。对呀。不种地的啥赚？那看着它也稀罕呢。对呀，这玩意儿我咋不稀罕呢？也忍不住去摘去。忍不住啊！袁一老说他那个没有，我原先是摘的这一批啊，没有。完了我这边就后啊，我有时候偷着摘你阿姨的，这妈的，还偷着摘。你不偷着摘不行呢，你不偷着摘，对，我个刀给你还捅差老远呢，你看你咋好意思？是不是的？你就是偷啊！我有时候你阿姨那边还一脑子厚，我就真在那偷他的。我说没事偷啊，你阿姨你摘吧。有时候就偷，你不偷，你看我这偷满的，你还差半截，你看你咋学？完了还着急，就偷，脑后了，这大快11点多了。行，看看啊，不到1上午时间，整个这一片一共摘了7袋子，这豆角是真厚啊！妈，看我做的菜咋样？太有食欲了，有食欲吧？颜色也好，还是大铁锅。袁一看我做的咋样？咦，太漂亮了，太像样了，是吧？真像样，大丰收，太好，多带劲啊！多像样！看看今天中午啊，我做了一个大丰收，太像样。然后我老弟做了一个牛头肉。看看咱豆角去。对，他那鲜刀肉真是馋人呐！我得鲜刀和豆角。这窝比排骨都好吃。人家吃的入味儿了。还有咸蛋呢。对，比肉都香。你别说这么吃真有滋味。袁一吃菜，袁一。吃菜，上这里夹来。没事，夹吃。你看我这肉多肥，是一股葱味儿，是不是？
不是阳光。我亲戚家的那这啥？亲戚说那话。完了呢，别了。这样喝，回家咋吃也不行，喝那羊骨汤。就到这儿吃去。